生命之所以精彩，是因为每个人都拥有一颗美丽健康的心灵，像花儿一样，在世界这座大花园里尽情绽放。有些花儿也渴望回到这所大花园里，享受阳光雨露。强生相信，精神障碍患者像花儿一样，需要专业的照护，更需要爱的土壤。30多年来，强生始终支持中国精神卫生事业的发展，帮助了无数精神障碍患者重返社会，从容面对工作和生活的压力。携手公益伙伴，以心灵花语创新公益项目为起点，呼吁共同努力耕耘爱的土壤，帮助他们实现重返社会的愿景。让花儿不再阴郁，让心灵重新绽放美丽健康，和大家一同感受生命的精彩。